空调不制热是怎么回事呢？今天我们就来修一下这台空调啊。开机过了一段时间，现在这个空调出现了故障，显示了13故障代码。这个代码的含义是风机反馈问题啊。开机之后，这个风轮我观察了一下，它是一直没有启动的，不转的话就没有反馈信号，所以说会报13故障。手拨了一下也没有明显被卡住，风机不转，有可能是线被咬断了，也有可能是里面电路板的启动电容坏了。我们拆开看一下。拆出电路板，查了下这个风机的电源线，没有明显被咬断的地方，用力拉了一下也拉不动，说明中间应该是没有断的地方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它的启动电容，就是风机插座边上这个黑色的元件，这个是用来启动风机的，标注的容量是1.2微法，我们检测一下。检测的时候需要先把这个插头给它拔下来。外出维修我一般都是用这个全新万用表啊，一是测量电流方便，二是它这个夹子也方便我们固定。夹在导线或者机器上，就不用再用手一直扶着了。接着我们测一下这个风机的启动电容，看一下容量还有多少。测量容量只有0.64微法了，原来的一半左右，明显这个电容坏了。接下来我们直接把它换掉试一下。先用电烙铁把电路板上旧的电容给它拆下来。刚好带了一块料板啊，从这个料板上拆一个电容下来，给它换上去。这个电容现在就换好了，接下来装起来试一下。这次直接用送风模式先测试一下风机转不转。如果用制热模式，需要铜管加热一段时间，这个风机才会转的。送风模式的话，一启动就会开始转。可以看到现在风机可以正常工作了。装好机器，用制热模式测试了一下，这个风机也可以正常工作了，有暖气吹出来了，这个空调就修好了。